你像天空的蓝。挥别了过去，学会去爱，紧握着双手，惦记你笑容，勇敢面对。我的批评，只要是我知道我们不懂天。爸表，出都去出。留不住你的伤。会更高，就不像说现在如果中国大陆它要机场比的动作跟马英九一模一样。哎呀，英文啊，你是我的巧克力。等一下。遇上自己，我没说的太多，要我实际，一刹那的时间等我坚定。广播电台 FM 106.7，在堪萨斯州，一个11岁男童失踪，仍未找到。乌克兰一家非法经营养老院发生火警，至少16个人死亡，1人失踪。火警在当地星期日凌晨发生，起火。